大家好，我是小颖，欢迎您来到我的养生频道。葱白不仅是中式料理爆香的精髓，更是人们爱的佐料之一。但是葱不止美味而已，适度将其入菜食用，更有促进血液循环、保持思绪畅通、改善头晕不适的保健效果。葱白也是一味中药，具有杀菌抗癌的作用。75岁的老中医每天用葱白煮完水喝，眼不花耳不聋。葱白对身体的好处是非常多的。在《本草纲目》上，食用葱白能够促进肺部健康，非常适合肺部不舒服的人群服用。只需要简单的用开水冲泡，就可以起到宣肺寒的功效。这种方法是非常实用的。此外，葱白对肠胃也有一定的保健效果。对于治疗各种胃病都有不错的疗效。葱白泡水喝的功效包括了健胃、促进胃液分泌，适合在一些胃口不好、食欲不振的情况下服用。此外，葱白水还可以帮助防止癌症。葱白中含有一定的果胶，这种物质可以有效地减少癌症的出现，特别是结肠癌。大家可别小看葱白，小小的一个食材，它的作用可是非常大的。今天跟大家一起看看怎么做吧。首先，我们先准备葱白6根。葱白的挥发油还可刺激人体消化液的分泌，起到健脾开胃、增进食欲的作用。葱白具有刺激身体汗腺，有发汗散热的作用。葱油能够刺激上呼吸道，使黏痰容易咳出。葱白富含维生素 C， 有扩张小血管、促进血液循环的作用，可防止血压升高导致的头晕，使大脑保持灵活。以中医角度来看，葱味辛，性微温，有发表通阳、解毒调胃、发汗抑菌和舒张血管的作用，适度摄取对人体好处多多。建议平时煮菜的时候可适当加入点葱，不仅使菜更美味，而且好处多多呢。胃是人之根本，若是胃痛或是反酸，只需将4段葱白配上100克的红糖蒸热食用，既可有效缓解疼痛，又快到了吃河鲜海鲜的时节。许多人吃贝类食物容易引起过敏性咳嗽、拉肚子等情况。下次炒贝类食物时放些葱，能缓解寒气，抵抗过敏。大葱可以促进血液循环，经常吃葱的人患高血脂、高血糖、高血压的可能也更低。经常失眠的人只需在入睡前将葱切成小段，包起来置于枕头旁，便能有助安眠。将葱捣碎，然后敷到身体的痛患处，然后再用布把加热过的食盐放到葱泥上面进行稀释，关节痛就大大缓解了。葱白洗好后放一旁备用。接下来我们再准备小块生姜。民间曾流传3片生姜1根葱，不怕感冒和伤风。患伤风感冒喝姜葱红糖汤，既能补充体内丢失的水分，起到降温退烧和杀菌作用，又能帮助发汗和排尿，有助于排出体内毒素。夏季勿忘吃姜。盛夏季节细菌和病毒十分活跃，容易诱发腹痛、腹泻或食物中毒。若适当吃点生姜，或用干姜加绿茶，沸水冲泡后饮之，常能起到有效的防治作用。荷兰医学家通过研究后发现，生姜具有某些抗菌药物的作用，尤其是抗击消化道、沙门氏菌效果明显。生姜切好后放入盘中备用。接下来我们再准备红糖。红糖中含有的部分维他命和电解质成分，可通过调节组织间某些物质浓度的高低，平衡细胞内环境的水液代谢，排除细胞代谢产物，保持细胞内外环境清洁。另外，红糖中含有的多种维他命和抗氧化物质能抵抗自由基，重建和保护细胞基础结构，维护细胞的正常功能和新陈代谢。
红糖味甘，入脾经，大多数甘味食物都有补益脾胃的功效，如五谷、红枣、山药等，红糖也是一味很好的健脾胃的食物，特别是脾胃虚寒的，最适合用红糖来暖胃。红糖不光入脾经，也入肝经，有疏肝气、解酒毒的作用。对于压力大、单位家里两头受气，又不善于诉苦流泪来为肝解郁，加上应酬多又喜欢和哥们把酒言欢的男人，红糖也是不错的食品。葱白水的做法，现在锅里倒入清水，加入葱白和生姜，开大火将水煮沸。水煮沸后，我们继续以文火煮15分钟。制作视频不易，您的每一个留言和每一个点赞都是我前进的动力。如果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您有帮助，请动动您发财的小手给我点个赞，或者在视频底下留言+1，非常感谢您的支持。熬煮15分钟后，加入2勺的红糖，把它搅拌均匀，至红糖融化后即可出锅。晚上睡前喝一杯葱白水，喝完之后最好能盖上被子，好好的睡上一觉。醒来后你就会发觉到一身轻松。这款葱白水不仅可以治疗感冒，而且还可以预防因为身体虚弱而导致的感冒。葱白有发汗以治疗风寒感冒的作用，但发汗力比较弱，只适合初期或症状比较轻微的风寒感冒，如头部伴有紧痛、鼻塞、流鼻涕等等。对于治疗风寒咳嗽、咳白痰稀、畏寒生倦、酸痛等都很有功效。再加上生姜具有发汗解表、温中止呕的作用，两者搭配可以增强发汗的功用。那么红糖的好处存在温而补之、温而通之、温而散之，也就是我们俗称的温补。三者共用可以温中驱寒，有效治疗伤寒感冒。此外，生姜中所含的姜辣素和2苯肌苷烷类化合物的结构，均具有很强的抗氧化和清除自由基的作用，所以吃生姜还能够抗衰老。老年人常吃生姜还可以除老年斑哦。这碗葱白生姜水制作方法非常简单，而且功效也多。最后提醒大家，这个食疗方法只提供给大家作为参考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感谢您的观看，我是小颖，我们下期再见。